充电好三个频道，那么今天我们为大家带来下周全新的 GN 情报。在下周最重要的有十分王前解，并且还有全新的挑战任务，更是有新手回锅的送黑金活动。接着我们就一一的来为大家介绍。那首先是十分王的一个前解哦，那其中呢会推出全新的梦魇级关卡。那这个梦魇级关卡呢，就是可以打一些十分王的前解素材，即将在下周二的时候登场。好，那这一次十分王的前解呢，作为队长他有进行加强，队伍中只有神跟机械族单边队长总共有100倍的最高倍率哦，全队攻击力有基础10倍，水跟星互相接近 50% 效果，消除实力以上的腐蚀全队攻击力再额外10倍，如果你的连击数是小于9的话减伤 20%， 如果你连击数大于10的话则减伤 80%。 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他的相关队伍技能，他队伍技能是只要夏马希作为双队长就可以触发的。进入关卡后，机械族成员行动值提升至 100%，CD 减 10， 神跟机械族增加10000点的生命力基值，增加1000点的攻击力及回复力基值，延长转租时间至10秒，水跟星兼具队伍成员的属性辅助效果，所以这队就是主杂色是可以的，只是水跟星珠会是最大的一个珠子效用。那并且以十字手劈消除一组武力以上的腐蚀，就可以直接击晕敌人，那并且可以直接控场一回合。这个如果大家有玩龙黑金就知道这个有多猛了，就是有点像是明控的那种感觉，并且消除实力以上的机械族腐蚀，就可以直接无视十字盾了，这算是真正意义上面有队伍技能直接无视十字盾的。好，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他的主动技能，他这次做一个双技能的部分。好，那主动技能一的部分是 CD8， 总共带五个效果。第一个，它可以算是一个持续效果，可以将发动技能及回合结束的时候所有腐蚀转换成机械强化珠。第二个是所受伤害减至10滴，并且自身攻击力常驻5倍，自身常驻以 10% 的攻击力追打无数攻击各一次。那所有机械族成员的行动值到 100% 的话，自身攻击的伤害可以克制敌人，效果持续至敌人攻击为止。好，那不过这个主动技能1它的 CD 有点长，是 CD8。 接着我们看一下主动技能2 CD10， 总共带5个效果。第一个，可以直接回避敌人攻击，并且移动腐蚀，每碰触到队员成员的属性珠就可以直接回1000点的生命力，就可以直接回到生命力全满，有点像是项羽那种撸光珠回血的感觉。无视燃烧，并且碰触爆破炸弹也不会受到伤害，队伍中也无视中毒。那这个技能是 CD10， 那这是下马戏，我认为他的双主动技能虽然都是相当实用，但是他 CD 数实在是有点太长了。好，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全新的挑战任务，是打这个蜥蜴暴君。那我们来看看他的主动技能，他的主动技能是 CD7， 总共带两个效果。第一个，有一个3000万点的光属性直伤。第二点是，根据你点选的腐蚀会决定你的固板，那你可以点三种腐蚀出来，引爆整板，一二直行掉落你首次点的那个龙族腐蚀，三四直行掉落你第二次点选的龙族腐蚀，五六直行掉落你第三次点选的这个龙族腐蚀。那这个是一个固板，是相当好用的一个主动技能，建议是要入手。好，接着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队伍技能，它有一个森林性者的队伍技能哦，只要你带两个的话就可以有三维 1.5 倍的加成，并且进场 CD-2 的一个设计。好，接着是新手回锅的一个奖赏，如果你达成紫金任务的话就送你黑金律师以及黑金的项羽，这两张卡片我个人认为都蛮好用的，所以这个是对于新手跟回锅蛮重要的一个福利。好，那除此之外呢，他这一次新手跟回锅还会送你一个全新的卡片艾希利，这个老玩家可以在下个版本更新的新活动中入手哦。好，那这一次新手跟回锅怎么算呢？新手只要创建账号登录30天以下，就或者是
你的等级是149以下，就算是新手账号了。那回锅账号怎么来算呢？就是距离上次登录神魔超过30天，就是这个回锅账号了。那如果说你是同时是新手账号又是回锅玩家的话，它有一个新手任务，完成新手任务之后才能有回锅任务，它这个两个任务都要解完才可以拿到所有的一个奖赏。那这次总共有100分的这个积分点哦。那除了有这个双黑金免费送之外，还有这个幻彩跟银白召唤券。好，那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艾希利哦。那首先是他的一个队长技能，单边攻击力有全队9倍，生命力回复力额外2倍，消除符纸种类越多，全队攻击额外提升越多，最高是来到 7.5 倍的单边增伤，并且延长转珠时间是4秒的部分。接着我们来看他的队伍技能，他队伍技能是作为单边队长就可以直接触发所有的队伍技能了，所有符纸间距所有符纸效果，消除符纸手巴力掉落的符石必为最后放手的符石，不过这个巴力的符石不知道会不会相连，看起来不一定会。好，减伤 60%， 并且消除达至4连击以上全体攻击额外6倍，打他6连击所有成员最大一次，并且这个艾希利技能 CD 减1。哦，这边追打一次，他并没有详细的写说是追打什么属性哦，这个有待实测。啊，并且队伍成员的种族越多，所获得效果越多。两个以上的种族可以直接撸出强化珠，三个种族全队无视攻前无数，四个种族常驻增加8连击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卡片的一个主动技能，它中间的话是完全回血，并且可以直接点选法阵符石一次，将三粒符石点选哦，转换成该种族的人族强化珠，一回合内全队攻击2倍，延长转珠时间至15秒，可以直接排珠，发动艾希利的角色珠，艾希利可以直接无视固连跟指定形状盾，并且如果你用弓前炮击或直接打敌人的话，打死敌人就可以直接回合减 CD 自身2。好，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全新的谢贝尼这张的卡片哦，这张是一个双周副本的部分，它的主动技能是 CD6， 总共带4个效果，将光暗心转换成水火木强化珠，一回合内消除水火及木珠，就可以直接在回合结束引爆整版掉落水火木强化各实力哦。那这边有一个重点是掉落的水火木它并不是一定是固版的。好，那以上大概就是本周的 GN 情报啦，如果大家想要看到更多关于新的情报，不要忘了开一下你的电钮以及分享小铃铛，下周新的影片就等你，我们就下部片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